愿恁平安。平安。这是主的疼所收束互咱的平安。伊的疼内面，圣经讲，无惊吓，无骄傲，有稳嘛，有喜乐。这是主互咱的平安。短短啊，敢若2字尔，写嘛真好写，笔画无比我的名较侪画，但是伊所带来的祝福，超过咱所想象。主安尼结出伊的家旨，特别伫每一个真做基督徒的人，主爱咱结出即个家旨，看起来是主的命令。伊讲恁爱结家旨，毋是我袂讲，毋是我会当选的，毋是我会当欢喜，当时要结，当时毋结。主讲咱爱结家旨，无论得是不得是，所以咱拢爱结家旨。爱结家旨，既然毋是照咱欢喜的，毋是看咱的心情的，那安尼咱第一对付就是咱家己。所以主爱咱结家旨，伊是安怎？就表明你若法度结起迄个家旨的，你一定有主的疼伫你的心内，无你做袂到。你有法度结出家旨的，就表示第一步你一定有主的疼伫你的内面。若无恁结袂出家旨，咱敢有主的疼？去讲讲嘛，看会感觉有主的疼有吼，有主的疼，这是第一步。你有感受到主的疼，所以你来回应主的疼，真做伊的学生。总是即个疼，你有领受入去啊，安尼到互伊真正显明出来。听你有啊，都是你敢有显明出来。就像我咯，一领水衫吼，足意爱，好无简单安尼欠长内都买着吼，结果咧，惊伊拍垃圾，规工就吊伫遐，开甲翕相，哇，真正有够赞。捌穿出门无？毋捌啊，都吊伫遐尔。水毋是家己看。水安那是要互众人看的，我们不是要独享，是要分享。独享会艰苦咧，分享会快乐。为什么安尼讲？有一个故事吼，有一个基督徒，信主了真无爱做礼拜，有一天上帝伫遐看伊，阁无做礼拜。问耶稣讲：“耶稣啊，这要安怎？”耶稣就甲看者，无必做礼拜。伊就派天使去。上帝就问耶稣讲：“你要创啥？”伊看就知，伊就派天使去。迄个无去礼拜，伊真爱拍狗去笑，但是技术拢无好，趁礼拜你无人看，去偷练，去偷拍。结果呢，天使甲斗相共，拍？就伊甲震动，毋管迄个小林较悬，毋管迄个水沟较深，伊乌白拍，迄球就乌白选足奇怪，就是会震动。讲哪会遮神安尼？我平常时拍就无遮厉害，伊愈拍愈欢喜，拍甲挡袂了，是要去叫人来看过。迄规个球场为足侪人咧看，即个神童诶，即个若去比赛一定得冠军诶。大家拢甲报，大家拢甲鼓励，心内欢喜甲挡袂了，但是当日会当讲诶。伊拢毋敢讲，安尼讲就人知你无做礼拜啊，拢毋敢讲，暗爽。但是久会着来伤诶，因为拢袂用讲，讲着人知伊无做礼拜，伊拢毋敢讲。上帝问耶稣讲：“安尼是啥物意思？”互伊知影，他虽然不做礼拜，但是他得到的也不能算是真正的得到，因为他不能跟别人讲，互伊艰苦。互伊艰苦伫心内，因为人上大艰苦就是你得到的袂当参别人分享，因为咱的性命本来上帝设计来就是安那分享，上帝用伊家己分享互咱，创造咱，分享伊的疼，分享伊的心，
就是咱的灵魂伫咱的身躯顶，所以是上帝互咱的。上帝伊互咱安怎？有伊的心，有伊的疼。所以才有一首诗歌讲：留一颗心，要记得填满耶稣。因为若无耶稣，咱就毋知即个疼的意义，咱就毋知讲原来疼是遐分享的。毋是我家己有得到就好，毋是我得到得偌济就好。上帝若互你做总统，全世界拢毋知，甲你家己讲你总统够好，你敢会感觉足公平？袂啊！上帝若讲互你考100分，你呢比爱因斯坦搁较天才，会当考100分，但是全世界无半人知你这囝够好，你嘛袂感觉有啥物公平？所以，当你的性命若无法度表现出来，无法度得到人的认同，无法度互人看见，其实你有得到参无是共款的。所以，咱领受迄个疼，其实是爱分享出来，爱表明出来。所以，一个真正有疼的人，伊就有耶稣；一个有耶稣的人，伊就会当照耶稣所看见去看遐需要帮助。咱知影耶稣伊的疼是对倒个人，对伊的生活中来，耶稣看到每一个需要的人，伊尽伊的能力去帮助遐个，无论是破病、失明，还是安那流浪的无通住、无通食的、无通困的，还是互社会排斥、无受人接纳的，还是迄个着病袂好的、无人插伊的。耶稣看见，照伊所会当做帮助遐个，也是耶稣将来，就毋是讲啊你巴肚枵后来摕钱互你去买便当，将来毋是讲啊你破病后来我看医生，倒一个医生真枵你去找伊。耶稣将来无做即款的工作，但是耶稣伊安怎做？伊看见迄个无饭通食，伊甲伊爱找真上帝。你信吗？你信吗？伊从来无一只互人当食，伊会先安那激励伊的心去认捌伊生命的主。咱是有主人的，咱是有老爸的，咱有上帝，咱是无的。当你无通食时，你若无问你的老爸，煞咧问你家己。所以耶稣就问讲：你信吗？你若信，你就知影你无饭爱吃啥。通过伊信仰的反省，通过主耶稣互伊无共款的答案，互伊知影伊爱去找生命的主。所以伊嘛得着饱，伊也找着上帝。当耶稣看见人的病痛时阵，伊毋是直接甲医治好，伊嘛拢会你信嘛？你信嘛？通过耶稣的医治，伊甲你讲，你敢有看见迄个生命的主？咱的主权是在于上帝，毋是在于别人。耶稣从来袂讲倒一个医生较有名，你去找伊。伊讲你来，我就互你得到医治。就亲像咱咧帮衬一个巴肚枵的无饭通食的，咱嘛毋是讲来我带你祈祷，祈祷了讲好啊，上帝互你食。耶稣讲就是你传互伊食，你嘛带伊祈祷。互伊认捌我靠迄个生命主，你也传互伊食，照你的开门。耶稣的疼表现伫每一个需要人身躯顶，伊是只用伊的疼来活出上帝的公义。伫感觉无公义的所在，无迄个正义的所在，伊用伊的疼勇敢徛出来。伊无惊别人用啥物眼光看，伊也无惊会得到伤济压力甲批评。伊照伊所看的，讲出诚实的话，用伊的疼为遐个需要人徛出来。是指耶稣到尾用啥物款来表明伊的疼？用十字架，用丁份的手，用伊流出的宝血，甲人讲，疼就是一个牺牲，疼就是付出，疼就是勇敢为着人的性命、人的灵魂徛出来。当你若为着人徛出来，当你徛出来时，你会看见上帝就伫你的身躯边为你成就。
真诶时阵，我徛出来是我了着，我徛出来我是爱有念的，我徛出来是我爱做的呢，我当收赢，有啥物我当爱徛出来，是别人徛出来。当你有遮负面的时阵，爱给你先祈祷，主啊，互我看见，你爱我徛出来，是要爱我经历啥物？求你开我的目睭，互我看见。当你徛出来时，你就会当看见，毋是你徛伫遐，你的头前主耶稣，你的后壁有上帝，你的身躯边有所有的天使伫你身躯边来保护你，为你征战。所以咱将来就是家己咧面对。上帝爱咱看徛出来时，其实是爱咱知影，上帝为咱征战。伊爱咱知影，咱信的是我的上帝。咱将来毋是靠咱家己咧面对社会、面对环境、面对咱的苦难，咱有上帝，通互咱求救。咱也有主的疼，诚做咱的安慰，医治咱的心灵。所以咱有帮助的，咱是瓦靠的，咱是老爸囝。主伊爱通过咱来明白伊的疼，用疼来领受咱的活命，接纳咱家己。当你伫疼内面时，你就会当搁一摆来想起，我有即个疼对倒个人，疼对上帝啊！上帝因为疼，互我即个活命，上帝互我甚物款的活命？上帝赏赐我甚物款的外表？接纳你家己，有你的形象就是上帝。你若看轻你家己，嘛是看轻创造你的上帝；你若看轻你家己，嘛是看轻迄个互你即个身躯的老爸甲老母。所以毋通看轻你家己，明白你家己，接纳你家己，勇敢去面对你家己。我少年的时阵吼，大家拢知我做流汗哦。少年时阵流汗是我一个困扰，困扰到啥物程度？我拢毋敢插握手啊，安尼拢是我淡淡的手，拢会黏着。啊，做歹坐，因为阮坐徛起来，就遐一台。尻川伊就伫遐，我嘛做歹体起来，我椅仔拢共穿甲足清气。人个厝吼，有当时椅仔无穿吼，我体落因我老婆衫重的，你有想讲一个淡薄仔去捂着人个椅仔顶，你佫爬起来，椅仔足清气的，布仔足乌的，应该布就是我的衫。所以我真无解，嘛真歹听我家己，我感觉伊个别人看奇怪，即种天气当穿外套，我真仔连衫都穿袂了啊！为什物我袂用参别人共款？我两摆安尼问过上帝，为什物我袂当正常参别人共款？因为我感觉我无正常。但是信主了，主爱我用伊的目睭来看伊的创造，每一个动物拢无共款，有影啦，无共款的特性。为什么有的人白白是人会流汗，袂流汗？有无流汗的困扰，有袂流汗的困扰，总是有的人诶，拢无即个困扰，因为伊袂伤济嘛，袂伤少。通过上帝目睭，我发现，其实上帝就是互咱无共款的体质，伫无共款的环境。第一安那，你会当适应迄个环境；第二咧，嘛爱通过即个亲像是一个刺，嘛是一个祝福，甲你讲，别人嘛有你的困扰，你有流汗的困扰，别人有感觉到无够悬的困扰，嘛有人感觉我无够水的困扰，嘛有人感觉我无够缘投的困扰，每一样拢伊的困扰。但是咱怎用信仰来明白咱家己？我的流汗，我的上帝嘛流汗。我流汗啥互我？上帝创造我的皮肤互我。我若种困扰，我老爸嘛是种困扰，敢是？咱毋知我老爸看因怎解决？若伊活遮济冬啊吼，面对即个问题，我拄仔拄着几十冬尔，咱甲问迄个40-50冬，咱可能会有答。所以为什么无顺讲，你愈来愈像恁老爸？我讲嘿啊，我着参与甲阮体一个，当然是青菜，参与愈来愈像，为着安怎解决流汗的问题，坐姿势愈来愈像。而且较早我拢毋知为什么老爸要坐这姿势，等我流汗愈愈严重，我才知我原来安尼上舒适。所以呢，开始看人无输咧坐，伊啊开始愈坐愈歪啊嘛，迄角度愈无共啊，你就知影讲我咧找角度散热，伊用体力了。真侪时阵，上帝爱咱明白咱家己，因为上帝是用疼创造咱，伊毋是咧创造咱，伊是用伊的疼创造咱，爱咱接纳咱家己。咱
咱这特质有人讲真好呢，较袂破病啊，食倒落去嘛老了，这是一个好处，袂歹吼，所以我拢免排毒，因为拢都老了信着你个讲看我无输啊，你嘛好嘛老了，对无？是安尼啦，有一好无两好啦。你把咱家己的体质，你就知安怎照顾你家己，安怎照顾你家己。你会知你当时流汗嘛？啥物情形流汗？咱家传名术啊，就好啊。所以我若出去佚佗，你看我换衫，无顺便就白衫入变数，咱换衫出来，换衫变装。这着你家己啦，其实当你醒了，你家己是你的生活无遐困了，反正你会感觉，我即个体质嘛袂歹啦。人一工穿一领，我一工穿三领，我还可以换装。当人有要排毒的问题，我拢无，因为干那是讲要咱叫莫排尔。打毒可能较紧啦，要催爽的，爱有期卡。上帝祝福我毋免催爽，我只要打毒就好。所以咱每一个体质拢是上帝祝福咱。即若你家己，你就会当行出一年份的勇敢。你若知影安尼，就免惊歹势。若要喝酒，咱就先试一个嘛吼。无要紧啦，讲先互我试一个，无我惊担当，甲你惊。反正像你压过一届、两届、三届，伊就知影你安尼啊。伊敢甲你压着，就无甲你嫌啊。人无嫌，咱甲你嫌，对无？人无嫌咱哪有嫌家己的？即个，咱就是受听的创造的本质，这是上帝互咱的，嘛通过安尼，互咱认识咱的老爸甲老母，互咱有生根的机会。让你来家己问，你会更加知影你的爸母安怎过伊的日子。你嘛当学习对伊来经验，互你日子过更较好。上帝安怎用听来